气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！关圣帝君摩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河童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